I'm back, I'm back, yo. I'm back, I'm back, I'm a go. Wow, I'm back, I'm back, yo. I'm back. DJ drop the beat. 哎，谁是刘炫廷啊 ？Nobody。啊，没流量没人气，拿下他没压力。Blow blow。如果你也这么想的话，那一哥你赢了好吗？你赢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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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赢了。才怪了！哈，我这做梦的一年前的字，记忆如今偶然翻脸，懂不懂？我个逼！第一，不论是他跳的 flow， 或者炫目的歌，都被我纳入脑中，顺便拿个冠军。上一次 rocket and straight up， 抓住那一刻，许多的我目的地。呜哈呜哈，这里是 rap， 抓住地球 ，watch me， 这里是 perfect show，let's go， 听着速度的变化，石头文字 D 的转弯 ，go， 可他们都自由散漫，这里是我的主场，不要 rush， 跟我做的 have a go， wow， I'm back， I'm back， yo， I'm back， I'm back， have a go， wow， I'm back， I'm back， yo， I'm back， 就从 Melbourne 飞到北京，儿时的偶像把我的歌聆听。像一片云朵化作了雨果，自由地进入了你的神经。看我 ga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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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快把音量推了，这不是没有我的成果，我也不理解的嚣张。麦克风在手里走的旋律被我拿下 feel 炸。这真是海外赛斯最强的了，我感觉。他为这一轮准备的绝对是精心准备的。来一个，准备好了吗 ？Yeah。OK， 好，开始啊。I do it。OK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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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这个真的是黑马啊！他叫啥呀？刘炫廷。哇，好可惜，好可惜。继续的，这个没办法。很有意思，刘炫廷，他好好玩呐、啊。胜败乃兵家常事，他也只玩了一年零三个月，比我好很多，输就是输了。Good job, good job. 刘炫廷真的是记得这个名字，太牛了。他那六十秒很精彩，我喜欢他的，我喜欢他刚刚那个。他讲一开始的那段讲话的时候，我就在想，我说啊，该不会又来那种角色扮演吧？结果他很准的，对呀、啊，这个很准。Yo homie， 太帅了，太帅了。他的对手确实是挺强的，可以说是旗鼓相当，难分伯仲。本来很低调，然后上去之后是挺有起伏的，说实话，这个真是出乎意料，他无名之辈的这一个梗就是他的一个迷彩，他隐藏在丛林里面，在那一下突然脱掉了迷彩，变成一只老虎出来。在他唱到一半的时候，我其实当时就已经明白了，我说哇，于毅。